是陈理，我给你报告一下，矢量新村就是在你身后这批土环侧的房子。那为什么要看矢量新村呢？因为矢量新村右手边的话有跟中原公园及前面的中研院做结合。那我们周遭的公园方面的话，都是附近的邻居的一个好去处。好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去参观一下我们的房子室内，这边请。小何啊，为什么我们要来看矢量新村这个社区的房子呢？它到底有什么特色？啊，陈理啊，我给你报告一下，你这有所不知了。我们矢量新村这一带的房子，都住着在我们中研院院士的部分，邻居的素质非常好。那且它是一个单纯的双拼华夏，7层楼盖的，那总户数是28户，户数单纯且环境又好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去看一下室内的部分。这张啊，这一间还蛮大的，然后感觉还不错哎，有像回到家的那种感觉。哇，是啊，陈理，这你就有所不知了。我们矢量新村最特别的部分就是它有广大的客餐厅等方面。最特别的部分的话，它还有一个超级大的阳台。小何啊，这个到底有多大啊？哇，这个我亲自走走看，走给你看。照我快速走法，至少要走10秒钟。它的前后阳台有4.7坪多，是有非常多的一个绿色盆栽，是非常稀有的地方。哎，陈挺啊，你会做菜吗？不会啊。好，那我带你去看看，说这边的厨房有多大。最后是我们厨房部分。好，接下来参观一下我们的主卧 ，Go。好，接下来的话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厕所方面。它的厕所有什么优点呢？它有对外窗，哇，像有对外窗的厕所已经不多了，非常稀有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介绍一下我们主卧室。主卧室方面的话，可以摆一个双人床方面。那加说我们主卧的方面的话，它的厕所也是有对外窗，一个礼拜过来2次。小何啊，这边公设怎么算啊？我跟整体报告一下，我这边的公设的话是占3.19坪，占整个全幢的9%。那其实它是属于非常低公设的电梯华夏。那这边的优势的话是每个房间都有对外窗，整个的采光光线是非常柔和。这是第3间卧室。你好，这间房子是中研公园稀有电梯华夏，坪数是34.88坪，3房2厅2卫的格局。大家们，你一定要拨空过来看呐，真的非常稀有释出。小何啊，这间房子这么好，你怎么没有第一个时间告诉我呢？哇，陈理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那心动不如马上行动，我们这边有斡旋书，请你马上做下令。